爹娘在世时，与丞相金聪之女牡丹小姐是有订婚，不宜亲王家办，无奈只得到金府投亲。谁知岳父见我衣衫褴褛，十分不喜呀。他命我在别部单官操当公送，这婚姻之事，他从不得起呀。也不知我那牡丹小姐心意是何啊！好不烦闷甚意。
如此，我杀他做甚呐？我还是回书房读书去吧。
七杀几地，七两水。
我三人大帮开南房。你是谁呀？哎呀，他为我沉溺不语呀！他是谁呀？他是谁呀？他是谁？莫不是花有四季也迷神，变做了美女来害我到苏郎去呀！莫非是牡丹小姐到书房？小命啊，三娇牡丹，恰遇归国色天香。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果算是小姐来到四方啊！小生未曾原因，哎呀，有才呀，是有才。果然是不过。小姐，请坐，请坐。呀，好一位美貌的小姐，好一位英俊的帅帅爷，小姐。我长在远道来投亲，梦有福啊，命我在必不谈判公事分，我常把世身必藏于。真乃是不愿难把龙女情，今晚多怪小姐来，莫非言前是梦境？弟弟做事前世
了龙女问，小生是一家欢事家道平，不明必等龙凤帮，怕不了小经理终身。你是大功名必对龙虎帮，我看你定有今世好前程，总算是此生成功难责归。每大拥抱别初心，但愿得夫妻欢愉长相随。跟的那牛当金马谁十分妻子她桃李风水容颜美，更与那不黑好情灵生情。无道姻缘已不分，恰谁知啊今晚月下与相亲。妻子自从把连泪盈，他愿得永远真永相亲。草房喜结生香，情深意浓两心房。曾是配一郎的上，富贵荣华谁不花？自己与他们都懂过，我家团聚上为光。细心上红梅盛开。
相爷，此次美景可惜无人利用哦。是啊，丁相爷，我不到别国使馆请张相公前来提示。杜贼，他晓得提什么事？谁要你提醒他个穷鬼？儿啊，快是为娘到亭内歇歇去吧。我去。相爷，我早就说过，将他穷酸写下血书，好挂当发他罪。可你偏偏要向他留下，事情你看。哎呀，女儿啊！须为此事心最脏，为我早已定自彰。堂上叫他写休书，岂不要落个千兵爱佛华名扬？我今夫三代不早，怕一许才女子穷酸于何方？但等他尽可复考落地。恰兵临轩藏元郎，弟弟，儿啊，快睡吧。女儿，我要晚上一为你。好，要不为小姐多问一位，夫人请相爷请。娘子，我们到那边摘些梅花来吧。娘子，我请你带上吧。娘子，娘子。娘子，娘子，你是谁呀？怎么叫我娘子？哎，娘子是我啊！我请你带梅花来的呀，福生！哎呀，快来人呐！快来人呐！我儿啊，弟弟，不知哪来的光生，尽管调戏于我，快快与我红了出去。他在哪里？他在哪里呀？啊，原来是你这个畜生！这玩了得！小子生命枉得世俗少理你，比你连此间忘记，是你这人不晓得，婚姻是从此就离去。小畜生，我为你自下梦里灌下泪，灌色下来好无力，快将他关上花园去，当当相逢由不得你。来人，快与我关了出去！且慢，我是进来，我是进委屈。你这个小畜生，你我儿啊，不要哭，不要哭！死
行在官张相公，一路之上人骑马娘，故而跌倒在地。张相公早被你们关出门来，你追他做甚？我与他有夫妻之情，岂能让他流落在外？你在花园之中高喊着着，还有什么夫妻的情分？你是哪一个？为呀，长老，我是狂徒，我这谁是你的长老？生是别不得一房间呀，说什么别不得一房间凉，分明你翻脸不行一边心肠。我尚是百里无人的心肠，一真为黑本不最长啦。花园作者是我家，从今后你我天涯各一方。说什么夫妻天涯各一方，一生是万里无人比心肠。一忘了草房乡亲，几动心。你罢了别不待我情深长，你罢了花园开月下相依，你罢了我爱你共同高平凉。此情是七岁与家也归不得。
去了，这是早上令我是今后望你。哦，那这的暂时到我司机家中去吧。是此令我也懂了。不，要是见你父亲知道了，那可怎么得了哦？知道司机也顾不得这许多啦。我要看什么活动，还是关路标记。意思是都是妾身我也不好，把蟑螂气成这个样子，你我夫妻多看几桩花灯，不上时候。不要管了，不要。
月，前面一男一女为我是此慌张。小生不敢讲，讲，是张相公用个讲，小姐，你们可看得仔细。小生看得仔细。啊！好一个大胆的小畜生！我把他关出府去，尽管勾引我女儿，关灯闹事，这还了得！来呀，把他们上这位。是怒气冲天啊！苦恼也！混出身小长征，官司府门与法是非谁？他尽管与我没男女，同往闹事怪花灯。传扬开去败得了，岂非是堂堂相府？要才催命。相爷，我看你呀，这是老糊涂了。我家小姐上这位，把他们带了上来。相爷，你自己去看。下去。母亲，好，你呀。哦，一个大胆的小畜生，把我们奉华生名节，这还了得！来呀，用我将他绑了！弟弟呀！好，将畜生咱也数啊！你怎么与这个小畜生去？为王去吧！哎呀，你呀，怕是为两位血泪去。弟弟，这是何人？为何与女儿长得一般模样？母亲，他是何人？怎么又当扮成一般模样？哼！你是何人？尽管冒充相府前进。哼！你是何人？尽管冒充相府前进。莫非你是妖精？你是妖精！哎呀，你是妖精！弟弟，他是妖精！哎呀！你是美代吗？还是美代？你是美代吗？还是美代？相爷，怎么弄出两个美代来了？哎呀，这！啊，夫人，想女儿是你所生，你一定能分出真假。我一定能分出真假。快去分来。母亲，还是美代。母亲，还是美代。老爷，夫人，我们夫人小姐多年，一定可以变成
真假？快去问来。是。你是小姐吗？我不是小姐，是谁？谁生的？所以我们要玩是真的。哎，小爷，我没得儿子说，周水上有牛吃一口，有牛吃的就是真的，没有牛吃的就是假的。哎呀，夫人，你快去认来。好好，我去。母亲，儿与牛子。哎呀，孩儿啊！你的母亲儿身上也有牛子。哎呀，老爷，夫人他的身上也有颗牛子呢。不要吵了！不要吵了！哎呦，苍天！生在虚块分明，看他俩头上紫彩压云鬓，淡淡银丝点银针，上穿玲珑上红小姐锦绣把花裙，外背顶上有金穗，大红绿马过山城，才是我的亲生女。哎呀，这我实在难分娇真。
人不必惊慌，闻听包大人真有见烈，待我当修书一封，请包大人姑父判明自家。也是有这个办法了。哦，相爷，哦，相爷。兄妹讨吉悲。
为大不必，龙胆虎药不是辣。说什么泥路王？到什么萝卜？泥路萝卜？也得把是非对好，吃不苦，把萝卜把菜一木熬，一木熬。也不好，老包王欺负去了。我们抢先一步，好，抢先一步。张龙朝虎，王朝马回啊！当到金儿府。相爷，包大神到。哦，有请。是，有请包大神。为小女之事万老大神，真是关机不进，望包大神派命正驾，参旨要你。老相爷但宽放心，保证事有决断。相爷，相爷，又来了一个包大神啊！请问包大神，我朝有几位包大神呐？只有一包平湖恨了包。是在家园里包，是又来了一位包大神，哪来的天使狗草包？大神，亲自别审。请。不是，有请，有请包大人。老相爷，莫非有卖客之意？老夫真敢卖客，真的是先来了一位包大神。哦，包大神，真是包什么？包拯。大宋朝之中，哪里来的两个包拯？老夫也好生奇怪，真的是这位大神
与大圣的衣冠面貌一般无二呐。哦，今有此事，请来相见。有请包大圣。那呸！一见只要心头恼，结了真啊妈，好笑。他尽管一腔乱真，把相不草，今日家宝要得珍宝，于是何妨了你关城堡，既有少女蛋，就有两老包，你可知与龙不相同，真将那混淆。有道是我动不起老，动起老又高，堂堂相府怎用你泪尽潮？还是你休怪为家去随大酒，还是曾经对我唱，就是那一副阴曹，我都去怪到，总算你那菩萨不分到底，其中的阿妙你真知晓。二位大圣，不要为了小女之事伤了二位大圣的福气呀！与这妖怪有什么恶气可讲？凡事都要平心静气。王大圣判明真假，老夫是有判断，老夫是有判断。哎呀，谁难逃？
没当得上，没有当得上，金门案上堂。看见阿三，进门当请殿。一生名士为我量身应身，一生名士为何量身应身？原来奴家是的，你是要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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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修得正草，重设将来，修得正草，重设将来。大山用意。离开滋慢慢的将来，我要你可慢慢的将来。大山，我们是相互一起行，与长辈的婚姻，只因他父母伤亡我，我弟弟来他在一个单位过世，谁知他一场花园内，他今我与奴相会诉衷情，我弟弟将他还着父，从家的载他回家门，谁知他背了一步要回，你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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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要回。那想对不对？那下逮捕了。一路家一样一山一样去，要万丝女难分别，深深的两生母亲啊！他也要到花园城堡的看水里最深沉，雨幕尽量自留问，帮他人平静高原传家人。啊呀啊他人二生俱是一样的看公子。老汉，你是才是包青天，今连这点小事你都审不清楚，且夸我的来呀，哟来张嘴，来呀！哦，哎，张真上堂。看见大神张真，有生财，你知财不知财？张真，你知财不知财？哎呀！哦，大神有生不知财，不知财呀！你身为红梅秀才，父母双亡，既蒙老乡爷收留，就应该面对苦读，力图上进。怎么
尽管朝思化院做出压力之事，即被老相爷官出府去，由于没当小计，又借官灯，以致花样月妹少论相负，我从你区区能用得来呀！将张真修成割去，拖下去从哪走？大圣，药生欲变呐！讲大圣啊！王大圣，你用意请上真诉愿意，我与梅丹几位夫妇名分地。花园要为夜长行，相爷赏我瓜连仙吃所失败，分明是他儿父严兵要去张真。老相爷虽有不是，也是你言之有愧，修得多也来，抬下去重重的打。谁家谁真，你还不清楚吗？一声同一令，真假已分明。可的是假，不可的是真，不对呀！老汉，可的是真，不可的是假。我的是假，不可的是真。谁假谁真，不问别人，问张真。张真，哪个是真，哪个是假？张真，用你细细的讲嘞。大神呐，红堂对我身上报，怎为也能扬为耀？实实安心与我妻，真与假，我不知晓谁知那晓。常言道，相亲相近甚至情，错会害人方为要。堂梁永远谁相懂？真心假意我明了。一个是四官一团送欢愉，一个是花园作证世间巧，一个是关灯守卫之音，一个是公堂谁真他冷眼瞧。
是山松，心似花拥一个毛，大美丹，不行观一不胜心，心似花冰空羽毛，容颜难分两美丹，心似能变身玉瑶，出生是神，出生是神。黑神是妖。对呀，老汉，知道今天还没有听清楚吗？可的是真，你偏说是假，你真是个糊涂的老王八！张真，你绣的妖迷心窍，这是假牡丹，那才是真牡丹。不，包大人，这是真牡丹，那才是假牡丹呐！你的多也得了下去。哎呀，这位包大人不公，包大人不公啊！啊，女儿，弟弟，你对那畜生不敬挂念，你才是我的亲生女儿啊！包大人，你为我生成女儿，你才是真正的包大人呐！啊，女儿，快来谢过包大人。多谢包大人。弟弟，他是假的。哎，你是假的，包大人，他是假的。你是假的，他是真的。啊！你们两个大人都是假的。弟弟，他是假的。你是假的，你是假的，他是假的。哎呦，身上长妖精！老汉，你不要胡看乱赞，摘了假宝倒不要紧，摘了真宝，我看你呀，那还了得！谁是真宝？谁是假宝？俺只对得明的，就是真宝；老夫俺只对不明的，就是假宝。老夫哪一天案子对得不明？老汉，你不见两夫娇娘两样心，其中是非不难分，欺骗爱国的不法，今生你中的关吞情，地上轮回斩妖孽，岂不是山岗清水六岗温？今生我终在记下把名声，我也要痛痛快快骂你一声。骂我是我，骂你这不问是非，不必扫把，枉为青天糊涂好人。家老包也是话。力争进场，我老包
让好友好心肠。我撒娇最强强飞天，插上人间好鸳鸯。太堂堂王女，有情者不见是谁，这不情者也不见是妖啊！这真宗与别也有强，那你是家中女尊喽？真真假假，假假真真。大梦做事像公子，岂能对快我传归？为父做账，哎，有张真，张正上堂。看见包大人，张真，本当杀你负责，由你带鞭策的某当小姐一同回归故里。多谢包大人，娘子。包大人，包青天，包大人，包青天呐！来呀！啊！当当为一夫啊！哎，我先去了啊。老乡爷，老乡爷，老乡爷到哪里去了？啊，包大人，妖孽可曾在了？老夫保洁设立，但不丈夫谁自由。哎，有天堂。包大人，呸！老恨，你不理此事，难道不惧怕了不成？对，待我罪名身上降下诏旨，命张天师前来作妖变了。好，
为为妻是有离千金，满说是此去家乡300里，谁是天意海角娘子啊，这300里路一开始就走得这么快，往后的路你就走不动了哦。我娘子，牡丹小姐呀！我不是牡丹小姐。哦，那定是关外仙子喽。
也非高仙子，我乃是别不但李什么？长老，你不要害怕，我乃是别不大李玉金。长老，长老，你听我从实讲，我是千年才引到汴梁，只因目前三娃前世心真人，一来我到金山府多凄凉，因此我变作美大女郎，今必上飞见鸳鸯。听娘子说出真心话，不与我张嘴暗思量。想当初在逼迫谈判从相违，我与他在月下当作情一场，愿小家姐关花灯，夫妻双双多欢畅。那金虫欲将我们贼为夫，在相逢中与两个美旦闹公堂，恰缘来呀，一个就是我娘子别。你就是李玉卿，玉红三家生神仙眷属，只在锁门上，谁知我在荒郊野外有天堂，一年里三把草原，自从得见他，谁知道他是一心一郎。谈判谁也谁，我与他并肩小鸳鸯，原来他真心说出一片恩爱不忘量，谁知今日出意了，他不应以来变心肠，你真是眼睛亮。
天师降下了天兵天将，你来做哪样？哎呀，走了，你快先去多别一阵，带我先去阻挡一时。哎呀，娘子，我不能离开你，我要保护你的呀！你是奈何他不得的呀？我要保护你！哎呀，娘子！带我这一关上去，阻他一阵啊！
前去阻挡一次。
啊
得来束缚于他，尔等退下。娘娘，李玉京，你不必惊慌，我乃得来搭救于你。多谢娘娘，言语两条道路由你选来，你愿答应万日效应，答应怎讲？效应怎说？效应是我到南海训练，5、8年后得到登仙。答应你，答应把玉林3片当着万箭守护。小妖心愿答应，巧是为何？为了张真，小妖心愿当着万箭受苦。想那张真乃以万夫所指，你为他举起千年道印，岂不可惜？想张真乃是真神君子，我所为他完得什么仙，完成什么道？娘娘，君娘娘算心，君逍遥你在心。我心愿当上红尘去，一张真生死同命，明月知千年道义，你离家风来西京，我心愿受痛苦把下雨淋。算在此次把玉林3片答应了吧。等一下。算